大颗人拢较唔惊不是，最主要是安尼，台北落雨，台南落雪，吼啊，阮高雄出日头。这个中心羽球、羽毛球，你知道？羽毛球台语叫羽毛球啦。暂时羽毛球啦，羽毛球。乌呢？羽乌唔是乌，羽毛球。确定？哎，无讲乌毛球的人问好一下。哎，羽毛球好，羽毛球啊！哎，会定去跑点问会长，羽毛球台语变哪讲？羽毛球啊，羽毛球。羽毛球，羽毛袂使讲羽毛球，羽毛球都无球啊！羽毛球，你嘛是爱甲球啊，球啊活起啊！你使讲羽毛球对不对？啊，你今仔要甲阮，无啦，我讲一个较简单的啦吼，这个阿撇啊吼，叫阿瑞啊吼，伊讲你拿椰子去钱家庄啦，啊个吼拿筷子插碗的屁股啦，结果隔工吼，迄个阿撇就死啊，你毋知影啥意思？是安有人知影无？什么意思？因为台语讲吼，拿椰子去钱家庄，讲叫伊摕椰子去钱尻川啦。拿筷子插碗的屁股，台语叫做压低堵我的尻川原来是这样。亚地主过来卡车，哎，你慢读，你慢读哦。啊唔通过，会通过哦。过变迄落呢串烧卤味。最近有新的哦，因为我拢做暗会较济嘛。最近这新的我甲康康讲，康康年底就要头要娶我啊。新娘若水当当，新郎免食威尔刚，亲像无敌铁金刚，一盖天我冻的骨头刚啊！我来说个原住民的这个小朋友的故事啊。这老师是原住民，嘛带原住民的小朋友哈，要户外教学啊。哎呀，户外老师就讲啊，各位小朋友要记得，老师跟你们讲，我们今天呢来户外教学，我带你们来看一下大自然啊。待会我们去采水果，你采到什么就采到什么。我们半个小时后呢，老师就来这边集合，知不知道？同学都知道了，老师。半点钟了后吼，大家伫这大水池边啊，就开始咧洗水果啊。啊，伊就问头一个叫做达浪，你找到什么东西？达浪，哎呀，玩米泡的好朋友。他叫达浪哦。老师，你看我在洗苹果，因为我采到苹果。哦，那个玛雅，你采到什么？伊讲，老师，我在洗番茄。因为我采到番茄，哦，很好啊。蛤蜊，啊，你采到什么？一共，老师，你看我在洗鞋子，你也知道我采到大便。奇怪了，人家都采水果，他采到大便，那么奇怪呢？我在洗这个血啊，啊，洗血啊。你采到血？不是，我踩到红领大哥，踩红领，他没血。啊，这三个你也解释嘛？咱家己的查某囝，人咧讲你声音那后背吼，你是比恁爸爸较悬一点点啊尔。乱讲，因阿爸起来，跟你袂相合尔呢。你直接要叫你爸爸来就丢了。以前爸爸咧白个大，较你的现。哎，巴肚比我较大。已经了，我袂骗你。啊，敢有相片？有啊。来，这有像后面的无？哎，你看真的那么像？中年男人都长一样啊。很像哈。我来讲，我伫外口常人讲，你敢是三爸吼？这张相片是三爸嘛？对。啊，你本人嘛？到底那这讲，尤其是迄个迄个好大的咁，你莫笑，你拢莫笑，啊，目睭无神往这边看。因为伊主要跟你爸爸无相似，伊的精神，无伊的精神拢足好，伊永远拢足亢奋。啊，恁爸爸是永远拢忝忝啊。我跟你讲，谁那这个三爸会忝？因为生6个啊，哈，生6个，3个查甫，3个查某的，这3个查某的啊。啊，所以讲是安怎？因为住火车路家，火车若过吼，三爸就起来啊。
对，啊不过来，安尼啦，现在写下子。哦，真正。真啊真啊。哦，回家半暝啊，回家插钱，啊，都唔知要做啥物。啊，佮因兜吼种足一迄个连椒花，这连椒花吼，伊自从换连椒花了，三个拢生粉椒啊。啥物会叫做连椒？你嘛爱插一条连椒花。哎，我讲，我结婚的时阵手上拿那个捧花都是。就是连椒花对不对？所以你会吃连椒。但是咱讲真个，我有甲三爸讲过，这钱吼，按零用钱爱加我因，吼，唔好钱赚起来拢三百。刚讲500呢，因为伤少啦，伤少。 500块。明仔载开始改5万，一工拢500啦，无怪逐道来，拢喺头墘便当。快特别拢诶，啊吴敏呢？小姐。 这啦，咱这个吴小敏吼，伊本名叫吴神经啦，吴玄金你知道吼？啊，我后面合作真久啊，啊这啊吼，咱讲真，伊是10大杰出青年，10大杰出青年哦，10大杰出女青年哦，吃喝嫖赌、偷拐抢骗、出家出捆，都10大。咱讲这个出捆吼，咱若咧拍的时阵啊，是讲奇怪，咱会定 NG 你听无？导演啊，5、4、3、2，就听着人骑乌多摆过来啊。乌多摆过了后，毋是讲乌多摆尔咧，拖板车过，拖板车，突然不过，人民来搁卡车过，人民搁战车过啦，大家就伫咧看啊。3分钟就过啊！真正呢？对啊，甲空间共款。伊较早开卡拉 OK 嘛，啊开了后倒去，啊人就讲奇怪，啊，就规间厝拢走啊，哪冷气无关？结果是毋是冷气，呼，迄毋是冷气，啥是伊困伫冷气。所以说无简单啦。阿妹，你真的要去教人家怎么样不会失眠呢？你应该一辈子都没有失眠过吧？但按这种人较好，人爱用好食好困好放啊。快做乒乓。食饱饱等放假，穿水干遐水水无，食肥肥叫推推无，无你食遐公司倒落去啦。安尼嘛足好诶，其实宪哥嘛拢安尼。安尼吼。宪哥然后跟我开讲就讲，哎，我跟你讲哦，啊，然后就睡着了，很快。然后你就说啊，他睡着了，让他睡。 康哥，我跟你讲，哎，对，姓吴，姓吴拢该要困，5、6天嘛呢，嘛就乐天。我咧袂使，你问吴伯雄哦。来，你长得也很像。现在请举牌，要杯啊！第一位我们的钟森雄先生，张敬贤女士，潘世贤。